Hello，各位亲爱的朋友，中午好，我是爸爸超人。我们从冰淇淋身上的冰德公主身上装扮，就是可以知道说她晚上要去跳瑜伽。好了，好来看一下我们今天午餐要吃什么。我应该没有猜错吧？我只猜错，我下班就回家而已。真假的？可是你这样看起来很像是要跳瑜伽哎。蛮好的啊。哦，好吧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话呢，大姐准备了海菜豆腐汤，还有一些。这个萝卜丝啊，萝卜丝，好，那这个是大姐手工做的肉丸子，啊，这个也很好吃，一颗就可以配一碗饭了，因为很下饭。然后这个是大姐手养的，好，大姐养的布拉提，好，大姐养的布拉提啊，还没有长大就捞起来煮给我们吃了，很可怜，好可怜。大姐一定很伤。阿弥陀佛，好，那这个是大姐种的高丽菜。好，大姐他们家呢，好有种高丽菜，好拔起来都没有农药，吃得很安心。然后这个是大姐采种的香菇，对，自己种自己采的香菇。他们家山上种的。对对对，我知道，这个是真的是他们家种的。大姐的香菇也很好吃哦，做成炸的更好吃，加一点胡椒也棒棒的。这个是冯姨，好，冯姨装很多饭，这是我们的大姐。好，大姐谢谢，谢谢。好，用餐愉快，各位朋友，你看。那会场一个人加一大堆肉丸子啊，好，就知道他那个有多好吃啊，拜拜。